早安 TBS 健康单元要带您现在关注的是疫情发展。现在百日咳在台东市出现首例，而且就发生在这新生的女婴身上。自由时报其实就点出，这是台东县呢首例的百日咳病例，在今年出现了。而这个患者呢，只有出生20天大的一名女婴。4月中旬的时候出现一些咳嗽、哮喘等症状，5月1号就确诊，接触者26人，经过卫生局的安排检查，而且也投药。不过所幸是目前都还没有出现任何的病症，而台东县卫生局就呼吁了民众一定要勤洗手，因为如果有这个咳嗽，需要戴口罩等等，而且也必须要尽速就医。主要就是因为这百日咳的初期症状其实跟感冒是非常像的，因此也提醒民众是要提高警觉。而接下来带您看到这位是 NBA 的伤兵，也就是 Curry， 他的脚筋拉伤，现在预计得要缺赛是3场。一评新闻网就点出，这Curry因为他的左脚筋第1级的拉伤，所以必须要休息1个礼拜之后再检查。而以勇士队目前的战绩来看，系列战周是以1-0领先。而Curry在受伤前其实表现是非常好，也是取得了13分。所以勇士总教练其实他就透露，这Curry呢在得知他自己的受伤状况之后，其实当场好像是有点懊恼，因为是当场流下了眼泪。不过这也是Curry自从2018年西区次轮膝盖受伤缺阵以来，首度缺席季后赛，所以接续球队恐怕有好好安排Curry的接续赛程。只是同样也得要好好安排的，则是该如何善终。尤其以台湾的高龄人口这么多，所以专家就提醒了，这长者无论是否独居，都应该在意识清晰的时候，规划好财务、医疗还有临终照顾等方向，来安排人生的最后一里路。踮脚尖是对我们人体算是应该是很好的一个运动啊，这样手脚灵活。我80岁的手脚能够这样子垫脚站立，增强肌肉力量和稳定性。慧心阿姨健康充满活力，完全看不出来已经80岁。4年前丈夫过世后，她开始独居，日子过得简单，每天坚持运动，平时也特别注重养生。用那个凤梨，然后那个绿色花椰菜，有时候是用空心菜，看什么蔬菜就是时蔬，或者还有洋葱。我们是要吃营养，不是要吃可口，所以我这里面会有浓浓的纤维质。那然后我8、9种蔬果一起打，就是我今天的蔬菜水果。以新鲜蔬果汁作为日常营养补给，多年来身体始终保持良好状态，至今没有罹患任何慢性病。面对生死议题，他也早已做好周全规划。我的学妹小我8、9岁，每个人都有吃慢性病药，只有我没有。那然后一整天活动下来，他们说慧心姐，我看你手脚利落，身体敏捷，我看你会活到100岁。我说我独居老人叫我活到100岁，那也是个烦恼。所以我现在都有在规划，我希望不要跟我插管，不要跟我气切，不要跟我做那些无谓的急救。也许菩萨就是那时候要接我走，在我们还有思考能力，在我们的手脚什么一切都那个的时候，我的后事怎么弄啊？然后我的塔位在哪里，我都先买好。这整个规划都不要去连累晚辈，已签订生前契约，时时刻刻保持对人生终点意识。现在高龄独居长辈越来越多，更需要在身体健康时及早进行全面规划，确保能够自主、有尊严的安享晚年。我们会建议在你的意识状况还很清楚的时候，可以开始做一些人生规划。好，那这个规划是包含你的财产规划，还有你的医疗照顾的规划，好，还有一个生活支持的规划。对独居的长辈呢，更重要的是呢，你要先做好法律文件的规划。那什么意思？就是第一个就是对于医疗的我们有一个名词叫做预立医嘱哦。好，那如果你可以先在你现在清醒的状态或健康的状态能够预立医嘱哦，那是非常好的。对于自己的财产的部分的规划，如果你有一个财产的委托对象，这对他未来的财产的使用上面会更多一层保障。若独居长者长期缺乏与社会互动，较容易产生悲观情绪。
专家建议，独居长辈应建立良好的人际支持系统，积极参与社群活动，对生命末期的态度与决策将变得更加正向。独居的人数越来越高嘛但是如果假设他对外有一个适合他互动的一个社会社群团体啦，那或者是他有跟邻里之间有互相的合作跟活动的话，其实他对于未来的治疗的判断，也许想法就会有所不同。在后期呢，如果还是很多的跟外界的接触，或是参与一些老人日间的活动或者是有常春会馆的活动，其实可以让他的心理跟生理达到一个平衡。提醒我们的长辈，不管你独居与否，好，那你更是需要自己要做好自己第三人生的规划，好，包括健康安全跟你的心理的调适，甚至社会参与，这些都要去处理。好，所以我们讲善终，事实上善终最重要的部分要先乐活。好，那我们不希望是躺着插满管子，苟延残喘的20年吧。我们希望是活蹦乱跳，然后也有一些很好的朋友，每天很快乐的生活，但你的钱财可以用到最后一刻。人生终点的重大决定，不应该等到生病后才开始思考，唯有在健康时做好准备，才能在生命最后阶段实现真正的善终。TVBS 新闻刘玉俊、张家宝、刘彦轩台北采访报道。